让爱跟童永安太子嘅郭永顺喺深水湾乡村俱乐部举行 cocktail party， 宴请亲朋好友到场，其中邵凯琪亦都有到场噶。嗱 ，party 完结咗之后，着上蓝色连身裙嘅 Fiona 乘咗黑色七人车离开，期间落车仲大方咁俾我哋影相。嗱 ，Fiona 话自己有送上人情，但就冇唱歌。